大家看一下这8个动作的分动分步演示。第10动，野马分鬃。1. 转腰合手合扇。2. 弓步消扇。方向转向正西。11动，雏雁凌空。1. 扣脚穿掌。2. 并步亮扇。扭头挺胸，转看左侧。12动，黄蜂入洞。1. 收扇上步。2. 弓步直刺。13动，猛虎扑食。1. 收扇震脚。2. 弓步推扇。14动，螳螂捕蝉。1. 转腰绕扇。2. 分手绕扇。3. 戳脚撩扇。15动，勒马回头。1. 合扇转身。2. 盖步按扇。16动，鹞子翻身。1. 翻身绕扇。2. 崴花绕扇。3. 退步藏扇。17动，坐马观花。1. 轮臂举扇。2. 反身穿刺。3. 马步亮扇。